夫，这事儿真不赖我。我们公司去你们村里拿地，那都是走的正规程序，区里批的。光区里批不管用，是不是村民思想工作没做通啊？我做通了，现在明显是有人在使坏。那个天龙集团你知道吧？他们真正的老板叫陈胜龙。你认识陈胜龙啊？我不认识陈胜龙，但是他也想拿你们村的地，所以呢就去争了一下，但实力又不够，所以区里就批给我了。现在他冲着我来了。姐夫，要我说啊，那陈胜龙他就一地地道道黑社会。你不是在专案组吗？你查查呀。儿子，哎，这怎么到网上去了？这谁弄的？怎么那么快啊？你看，哎呀，我这手机上也有，你看看，这怎么全都有了啊？儿子，你们领导不会能看见吧？要是看见了，他能够信吗？我知道这个叫舆情。你们领导能把他们都删掉吗？儿子，那你们领导要是能看见这个，你这身衣服是不是就保不住了？今天这事儿就怪你！你说你我拦你都拦不住，你要干什么去吗？你看看你把这事儿弄成这么糟糕，怎么怪我呢？我去，我只是把这件事跟他们家小远给他扯开，我怎么知道他能玩这一套啊？你扯开了吗？你还是没扯开呀！你这是着了人家的道了，你知道吗？那谁让你打电话把他给叫回来呀？啊，还有，你要是不推他那一下，弘毅能当场拍视频吗？还扇了他一个大耳刮子呢。好，都怪我，都怪我。走，趁着天黑，今晚就走，离开这里，离开洪家村儿。这大半夜你让我上哪儿去？你哪儿来回哪儿去。那人明天弘毅再来怎么办？那明天要再来，你在这儿那就是个麻烦。你要是不在这儿，一切就烟消云散。
散不了，人民要带更多的人过来，指名道姓骂你，骂咱家，欺负你们，咋办？他们来干什么我们管不了，但是我只要管住你爸这张嘴，那就啥事儿都没有。不是，快走！我爸我妈在这儿，然后他们……哎呀，你快走吧，你快走，你快走！儿子，东西拿着。一鱼一山，一残一帆，沧海桑田，光阴流转。记忆里，一个忙碌的身影不断，一字一句，一来一去，风来云去。我儿子随时给我打电话。回忆里永远等待的话语。现在查到这个地步，你这律师也都进去了。按照现在这个趋势，下一个该是谁？心里都应该有数。小龙啊，要不你出去躲躲，这对大家都有好处。我不能走，你不走。你是不知道东平这些事儿都是因为你才变得这么艰难，是不是？你有什么资格说你不走？新疆的，咱俩是一根绳上的蚂蚱。我要有事儿，你看你脱得了干系吗？杜迪，你就是颗老鼠屎。跟谁说话呢？你要没个当官的爹，你是个屁呀！你有资格坐在这跟我吃饭吗？我分分钟弄死你！对呀，对呀，对呀。当年你们为了抢万海的矿，为了围猎我爸才对我下手，你当我真不知道啊？就是因为我有个当官的爹，我才认识你们呢。拿这点钱花花。真没钱。手机呢？我真没带。给我翻翻。不是，我真没带。哎，大哥，滚开！这啥？我说你小子不老实，给他长长记性。哎！干啥呢？我欺负人呢？跟你没关系啊！赶紧的滚啊！让谁滚的啊？让谁滚的？我就赶紧滚！我赶紧走！看啥看？走！赶紧回家！谢谢哥。哎呀，你叫啥呀？江南。请我们吃饭呗。行啊。我跟你说，以后有事儿找龙哥。谢谢。这样，18岁了，可以不停喝酒了。今晚不醉不归，不醉不归。怎么样？喜欢吗？给我的，你看那还能送谁呢？一点小意思。你是我亲叔。哎呀，来，请上车。祝小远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你们以为我不知道你们玩那些花样是吗？哎，我就想问问他，没有我，没有我爹，能有你们今天？你能像个人一样坐这儿跟我吃饭？够了！还嫌事情不够乱吗？外边现在这都什么局面了，不清楚吗？要干什么呀？
是，我再说一遍，我不走。大家都在一条船上，你肯定也不希望我出事儿。哎，你那个专案组那边，你知道什么情况？麻烦你提前告诉我，好吧？我好做好准备。我爸现在真拿不到消息，还有个姐夫嘛，那也得他听我的呀。关我屁事儿啊！搞不定那是你的事儿。看他们家有多大本事吧。你真当专案组是我家开的？同志，这边没有。同志，大把手。平躺，脑袋。别动。荣姐，来，把人放平。文杰。哎，120吗？这边有人溺水了，地点就在临江路实验桥边上，就在江边，快点！文杰，终于让我袭击成功了！哎，你小子有放松警惕的事情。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你？想要彻底摆脱黑暗，最好的方式就是努力，让自己站到有光的一边。哟，醒了？哎，别动，我去叫医生。等等，我要见罗队。现在就是2拨人，一波是先生和他的手下从这个酒店逃出去了，还有一波钟表店老板许正清下落不明。耗子，许正清这条线是我盯的，他不是青城本地人，99年有从事文物造假和非法交易的案底，被短暂拘留过，除此之外就没有什么其他的犯罪记录了。另外，从他的钟表店，我们发现了一间密室。从密室里，我们搜出了大量的伪造身份的证件以及通讯设备。最重要的是，2张中亚小国的护照，当然用的都不是本名。所以我担心他还有这样的证件，能够避开我们海关对他的封锁，轻松出境。许正清应该就是利用庄文杰从先生那儿劫走了洛神，但现在的问题是，他们到底是什么关系？庄文杰又为什么这么信任他，对吧？罗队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不让你照顾庄文杰吗？人醒了，现在人在审讯室。庄文杰，你现在是作为我们本案重要嫌疑人，要接受我们的询问，明白吗？罗队，你能不能先派几个人去找进宝寨的老板戴孟德？原因？我跟许正清进入拍卖会现场的身份，就是他安排的。都听见了吗？去吧。好，现在我开始问你，你跟许正清到底什么关系？他是我父亲的师兄。那就是你跟许正清一起策划了从先生的手里反投洛神的这个行动，是吗？是。为什么？这个许正清跟我说，12年前是先生害死了我父亲。先生想要洛神，如果我拿到洛神，就能够引他上钩，让他落网。既然就是为了抓先生，
为什么不把洛神交给我们警方？许正清说，洛神上边有我父亲留下来的信息，如果交给警方，就可能暴露我爸的行踪，所以你就不惜以身试法，所以你就不管不顾，不怕冒险。你说白了，不就是不信任我们警方，不就是不信任我吗？我跟没跟你说过，你父亲已经死了。不争气。好，那么说，既然已经拿到了洛神，许正清还号称说是你父亲的师兄，怎么就能这么害你呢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我有一个猜想，需要回到现场确认一下。先不用回现场。案发以后，我去了现场，我拿到了监控视频，我也有些疑问，关于先生的行动，你自己看。针对这些匿名的卖家，我们先会视频验货，打一部分的钱到他的账户，然后让他拿着这个拍品放在他指定的位置。接着我们会派人将东西取出，再次鉴定真伪。如果是真货呢，自然是等我们卖了提取佣金，再给卖家打款。如果是赝品，那佣金我们就得向介绍这名卖家的会员来追索。洛神的卖家姜太公，他是哪名会员介绍的？他好像不是通过会员介绍的，而是直接跟我们联系的。姜太公和你们到底有什么关系？我们会继续查。你现在回答我另一个问题：你们不是去他指定的地方取走的洛神吗？那个地方在哪儿？这是你吧？进大堂了，还专门换衣服，什么意思？我去追先生，定位显示他已经到大堂了，我怕时间来不及去盯他。怕时间来不及。是，你认为先生他要跟主办方抢时间，人家已经包下了整整一层楼了，又是装修又是装潢的，他应该争分夺秒是吗？你看他这个样子像争分夺秒吗？来，你自己看，来倒回来看，来看，看，你看他着急吗？你看他像不像是在这故意消磨时光？他在这故意在等什么人？你不是傻子，庄文杰，你再看，来看看这儿啊！你看他看手机上的时间，怎么就那么巧？看完时间差不多了，你也是正好从地库上来。你不觉得他好像是看到了什么信息，然后他才摁了上升键，掐准了时间，等着你碰面？有没有可能？可是他根本就不知道我上电梯的时间啊！唯一知道我上电梯的，许正清。警官，我们这个老旧社区为了方便居民才设的快递柜，谁也没想到会被不法分子利用啊！苏队联系到快递公司了，他们已经把租用信息发给我们了。但是由于监控存储服务器系统故障，升级以后原资料格式化，监控画面没有办法找到。这附近还有监控探头吗？我们这是个老旧社区，没有安装监控。不过那个路口倒是有2个摄像头，带我们去看看。来，警官这边。12、13层我都走遍了，走廊还真是一模一样。
你说过，说先生之所以拍下了第一样藏品，其实就是为了确认金库的位置。这件事情，我也是后来才觉得不对劲的。他们在第一次进完金库之后，就被暗流的人带到高速路口了。不到10分钟，他们就往酒店方向折返。这个时间，根本就来不及做什么周密的计划。他们肯定一开始就知道金库的位置还有布置，根本就不是当天临时做的应对。那我问你，你还觉得他拍下第一件藏品有什么意义吗？都对。咱们的人在金宝山没找到戴蒙了，整个公司都搬空了。物业说他交了半年房租，还有2个月才到期。他们也打电话联系过，戴蒙德欠费停机找不着了。看来他也是徐长青的同伙，列为重大嫌疑，发通告通缉。好。你说的戴蒙德，人去楼空。你觉得他铺了这么大一个局，就为了跟你见个面再撒个谎？嗯？罗队，我有一个荒诞的猜想，许正清会不会跟先生是一伙的？他们就是故意给我制造条件，好让我知道先生的全部计划。我们这儿的监控啊，它就能存1个月。你要是再晚来几天啊，这个录像就不可能给你调出来了。哎，好了，暂停一下，往回倒一点。停，左上角那影像给我全屏放大。如果他们是一伙的，目标就是洛神，那为什么非要做这么大一个局把你搅进来？这事儿直接让先生自己执行计划不就完了吗？如果他们要的不只是洛神呢？哎，啊？哦。怎么？洛神的接班人姜太公，我们查到了。先生，先生，既然洛神在他手里，还偷他干嘛？12年前，洛神，你爸爸偷出来，然后这幅画就是出现在先生时。你看一下这段视频，看。老队，你这视频从哪儿来的？12年前。有一个人匿名给了我们警方一张纸条。12年后，我找着这张纸条了，很不清楚。但是我慢慢看清楚上面写的字之后，我一步一步的查，一步一步的找，最后找到了这个视频。这个视频的时间是12年前，也就是2007年，洛神案发前3天的视频。你应该已经看出来了。你父亲在里面，
侧面能看到脸的，虽然有点模糊，那个人基本可以肯定，就是丁生活。但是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背对着监控探头的这个人到底是谁。当时餐厅的老板回忆说，这个人那一天跟你的父亲发生了非常激烈的一个冲突，所以他印象特别深刻。你说过，你说你父亲是被丁生火逼着去偷的洛神，但是现在我怀疑不是，我怀疑逼着你父亲偷洛神的人就是这个背对着监控探头的这个人，甚至洛神没有跟着你爸爸一起沉江，而是就在这个人的手上。那么这个人到底是谁？结合苏英队长他们那边查的资料，这个人很可能就是先生。他手里面好像有什么东西。好吧，好吧，那就真的没有什么好办法了。徐正清，你确定？我确定。我好几次看到他会下意识做这个动作。可是我们知道的先生，是你在电梯口遇到的人。我发现丁生火背后的确有一个大的犯罪团伙，这个团伙的头就叫先生。只有当年案件的当事人才能知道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洛神图上藏着秘密，这个秘密意义重大，而且跟庄家有关。我听说这个先生伤了一条腿，后来他一直拄了一个拐杖。我也觉得他像传说中的先生。不过现在可以放心了，不管是警方还是先生，都不会发现这图上的秘密了。我明白了，是他一直在误导我。徐正清才是真正的先生。行，刚刚好，有点钱你就走吧，别的不用管了啊。好嘞。我把那个冒牌货呀，扔在一个鸟不拉屎的小山村里了，警察累死也找不着。你怎么又拿出来看呢？就是喜欢是吧？这画我知道，要遇到一个懂行的外国买家，能卖个好价钱，但也不至于你花这么多心血布这么大一个局吧？这画不值，但这画背后的秘密值。虽然丁生火、红姐给我惹了那么多麻烦，但是我运气好，见招拆招，终于从庄文杰那儿套出了画里的秘密。怎么样你？哦，我已经没事了。徐正清那边呢？放心吧，已经发了通缉令了，咱不能让他跑了。罗队，我想明白了，许正清想要的根本就不是洛神，
而是洛神背后的秘密。而且他有可能已经拿到了，所以才要杀我灭口。你觉得是什么秘密？我只知道这个秘密藏在洛神图上的一处棋盘上，但是具体的我还没有弄清楚。那背后什么秘密啊？跟庄文杰那小孩什么关系啊？这话说起来就长了，得从我师父临死前的那天晚上说起。我师父单独把他儿子庄耀柏叫进了房间，我猜，一定是什么法不传六耳的技法，要告诉他。我就留了个心眼儿，接近偷听。你猜我听到了什么？洛神图上记载了一半南迁文物的信息。许正清之前骗我说，洛神图上有我父亲留下来的信息。我拿到洛神图之后呢，确实发现了一些隐藏的记号。其实画一直在他手里，寄卖的人是他，设计偷的也是他。许正清就是用这种方式，想从我这儿套出洛神背后的秘密。这是什么？现在想起来，应该是许正清故意让我发现的。我师父他爹，我师父他儿子，庄家所有的人，都是伪君子。可那个庄鹤亭不是把洛神图捐献给国家了吗？这就是他狡猾的地方了。他必须捐，他没得选。因为文物南迁是有记载的，可是有不少人知道庄鹤亭参与了这事儿啊。你再想想，庄鹤亭虽然把画捐了，但是没说画里的秘密啊。这就证明，他就是想把秘密传给庄家人，事后呢独吞。最可恨的是庄耀柏。12年前，我让他去偷洛神，我就是想知道洛神背后的秘密。可他倒好，拿到洛神之后，立刻做了手脚，整整戏弄了我12年。在洛神图右边偏下的位置呢，有2个老人在下棋，他们棋盘上的棋局多了4个。哎，表哥，那你什么时候发现那个庄耀柏坑了你了？我在庄文杰被送到福利院之后，我又去了一趟庄家老宅，在那儿我发现庄耀柏配置隐形药水的材料，当时我就明白了，
为了不让我知道真正的秘密，他也在洛神图上加了4颗。我猜想的是，这4颗旗是很早以前有人点上去的，是为了记录一些重要的信息。而这张图上剩余的4颗旗，应该是12年前我父亲为了保护正确的信息，混淆许正清的判断，而故意添上去的。所以罗队，许正清就是想利用我，搞清楚哪几颗是先加的，哪几颗是后加的。这些棋子代表个什么呢？刚才我也一直在想这个问题。文杰，我觉得除了这个棋局，还有一样东西是徐正清想要的，月神之泪。哈？你怎么想的？偷月神之泪的人是许正清的人，而且罗队你也跟我说过，月神之泪根本就没有被偷走，而是完好无损的物归原主了。这会不会和洛神一样？许正清想要的根本就不是月神本身，而是他背后的秘密，而且很有可能，他也已经知道了秘密。那这么说，你和老丁都被这姓庄的坑哎？那老丁不错呀。你看啊，我们虽然了解暗流的流程，可毕竟不是暗流的人啊。你想想，要不是老丁冒着这么大的风险，从廖德同那里获得了这份名单，咱也没有办法替换到别的客人混进买卖会。你更没法骗这孩子配合你啊。老丁和我们几个又不知道您最后的计划，他就是想顺手报个私仇，所以啊，这老丁啊，咱还是想法帮帮他。帮他？之前他自作主张，差点弄死了庄文杰，毁了我整个计划，我还没找他算账呢。你觉得他是因为仗义才不供出我来了？那是他以为他自己手里有一条人命，而这事儿只有我知道。他杀了谁了？哎，这事儿呢，你就不要知道的太多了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这个老丁还行啊，也不是什么一无是处。当时我急着灭口啊，差点把洛神的秘密和庄小柏一起葬送江底，得亏他出狱之后给我提了个醒。当年咱们俩都被这小子耍了。可惜我太着急了，让这个秘密和他一起沉江了。只是不知道拿到月神之后，能不能反推出洛神背后的东西。刚才你说玄妙在这棋盘上，让我突然想起一件事来。动手前的那天晚上，我不是去了庄小柏家吗？当时我进门，发现他儿子在棋盘上摆棋子。他发现我注意到他儿子，就赶紧让他离开。我当时还认为他不想儿子见到我，现在想一想，有没有可能，当年庄耀柏已经把秘密传给他儿子了？其实啊，我一直在舍近求远，
根本没有必要冒风险去投入神图。老庄家的人一直以来都知道洛神图背后隐藏的关键信息是什么，而且是代代相传。庄小柏也把这个信息传给了庄文杰。只是我不明白，为什么只传了棋局，没有传棋局的意义？是因为当年孩子太小吗？不过正因为如此，我才成功的布了这个局。在月神之泪背后，我们确实发现了一组数字，但是始终都没人想得明白，这组数字到底代表什么意思。就像你这个棋局一样。这月神跟洛神都是徐正清想要的，两者之间肯定有什么联系才对。是啊，月神、洛神这俩大神真够神的。相传他是春秋时期的宝玉打磨成的，之后又由宫廷大将改成了吊坠，后来在抗日战争的时候丢失的。哎，我想到了。